河北一个偏僻的小山村里，有一群神秘的人，他们自称是守陵人。可要是说守谁的陵墓，陵墓的具体位置在哪里，他们谁也说不清楚。他们只知道祖祖辈辈传言说这附近的陵山上埋有皇子，直到爆破施工队的一次爆破，才解开这千古之谜。可是打开陵墓之后，这座墓主人的身份却让在场所有人惊讶不已。这座墓主人是谁？他又为何有世代相传的守陵人来为他守陵墓？接下来就带领大家解开这墓主人的神秘面纱。新进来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一下，后面的内容更精彩。这件事情还要从河北省保定市满城区的灵山说起。这一天，正在灵山上执行任务的爆破施工队，在施爆的过程中，意外炸出了一个山洞。炸出来一个山洞不算什么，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这山洞里面竟然摆满了各式各样的奇珍异宝。见此情景，施工队长赶紧把这个消息告诉了考古队。很快，一支考古队赶到了现场，对山洞进行了抢救性发掘。在发掘过程中，考古人员意外发现，这个山洞的岩壁上竟然没有一根杂草，简直就是寸草难生啊！这个山洞看起来十分的平滑，不像是自然形成的。当考古人员往山洞深处走的时候，发现这个山洞不简单。从山洞的布局来看，这肯定是一个人工修建而成的洞穴。远远望去，一座庞大的古墓出现在考古队的眼前。借助灯光的照明，考古人员发现前面的一片空地上到处都是车马器具的遗迹。从车马骨的数量来看，这洞穴里面足足有16匹陪葬马匹以及4辆马车，其中的一架鞍车更是证明了墓主人的身份非富即贵。因为在古代，只有皇帝和一些朝廷的大臣才可以享有鞍马。这架鞍马的出现很是让考古专家们好奇，这个墓主人会是村民们所说的皇子吗？随着往洞穴深处走去，这座古墓的墓室通道出现在了考古专家们眼前。随后，考古专家来到了一间墓室，发现这里面简直就是一个储存宝藏的仓库。地面上摆满了大型器具，考古人员还在旁边看到了数量众多的酒坛，这也反映了墓主人生前一定是一个好酒成性的人。从墓室出来，继续往西走，考古人员就进入了墓室大厅。眼前的一幕震惊到了在场所有人。只见墓室的大厅的地面上摆满了各式各样的珍贵器物，数量多达上百件。经过专家的观察发现，这地上的器物可以划分为3个区域。北区主要就是以陶器为主，地上还有盛放食物的工具和女佣。南面摆放的是大量的青铜酒具、背盘和弓弩。大厅的东区是3个区域中最富丽堂皇的地方，特别是那些华贵精美的帷帐，充分彰显了墓主人的尊贵。在后面的发掘过程中，考古人员发现了大量的古代钱币。从钱币的形制来看，专家确定这就是西汉王朝的五铢钱。在部分的铜器上，专家还发现了刻有中山内府字样的铭文。通过这些文物可以看出，墓主人应该是西汉时期中山国的一位诸侯王。后来专家通过查阅史记汉书，发现墓主人很可能就是中山靖王刘胜，他是西汉第4位皇帝汉景帝的儿子。难道埋葬在这灵山之中的真是诸侯王刘胜？虽然有很多线索
都指向了诸侯王刘胜，但是考古专家们依然不敢妄自下结论，毕竟还没有找到墓主人的棺椁。正当他们还在为墓主人棺椁担忧的时候，一位细心的考古人员意外发现了石壁上的暗门。这个暗门设计得很奇妙，它的颜色和石壁上面的颜色一模一样，要不是仔细分析，还真的看不出来。打开石门，里面果然是一间墓室，整个墓室都是石板建筑，上面还涂上了红色的颜料，看起来十分的豪华。这间墓室分为左右两间，左边的这一间就像是现代的洗手间，里面摆放着洗浴用具；右边的这一间像是现在的卧室，有灯具、熏炉以及一些生活用品，旁边还摆放有各种兵器铠甲，像是在守护着墓主人。再往墓室的最里面看去，专家们惊奇地发现，这间墓室竟然没有棺椁。难道棺椁被盗墓贼盗走了？这不可能啊！这盗墓贼有宝物不盗，会专门盗走棺椁？专家们越想越玄乎。就在他们还在为棺椁的事情感到不可思议的时候，不远处的考古人员发现地上有很多腐朽的墓穴。原来棺椁因为年代的久远，已经完全的塌陷了，这才让专家们解开这一疑惑。专家们轻轻地扫开墓穴，却意外发现了一件震惊世界的器物——金缕玉衣。2000多年来，没有人知道金缕玉衣长什么样子，只是知道史书上面有记载。直到此次考古发现，人们才知道金缕玉衣的真实面貌。原来它是跟人的形状是一样的。因为在古代，人们一直相信温润通透的玉可以让人的尸体不腐。到了汉代，更是有很多人开始使用玉片做成玉衣来装殓死者。然而并不是所有人都有资格穿上这种玉衣下葬的，在那个时代，只有皇室贵族才有资格在死后穿上这种玉衣。然而这玉衣也是分等级的，用金丝穿成的金缕玉衣，只有当今皇帝才有资格穿，而诸侯王和公主只能穿戴用银线做成的玉衣。不过这一随葬制度在汉代末年就被废除了，之后就再也没有出现过金缕玉衣了。如今出土的这件十分完整的金缕玉衣，它不但是中国有史以来的首次发现，也是世界考古史上首次的亮相。惊喜过后，一个疑问摆在了考古专家们面前：如果埋在灵山里面的是靖王刘胜，那为何他有资格穿戴金丝穿成的金缕玉衣呢？后来通过对金缕玉衣的仔细研究，最终发现，原来金缕玉衣在西汉中晚期才开始严格执行。然而当时刘胜所处的时期是在西汉中前期，所以当时就没有严格的执行这种制度。考古专家又通过研究这些陪葬品和铭文，最后得出结论，这座墓主人确定就是中山靖王刘胜。作为中山王的刘胜，生前并没有在政治上面有太多的抱负，反而每天都在寻欢作乐。据说妻妾成群的他生下来的子女就多达102个。我们仅看刘胜的墓室就能看出他生前是多么的奢靡。墓中的布局也是完全仿制他生前的宫殿建造的，建筑考究，样式华丽，地上琳琅满目的随葬品也彰显出了刘胜生前的生活有多奢华。墓主人身份是确认了，可是令所有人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个金缕玉衣里面竟然没有刘胜的遗骸。难道刘胜的遗骸没有在金缕玉衣里面？还是刘胜穿上了这件金缕玉衣得到了永生，然后神秘地消失了？答案是否定的。后来专家把金缕玉衣带回了北京，
对整个金缕玉衣进行了全面研究。经过激烈的讨论过后，他们一致认为，能解开刘胜尸骨消失的秘密，唯一也是最直接的一个方法，就是把穿有金丝的玉衣拆开。最后，专家们发现，其实刘胜的遗骸就在金缕玉衣里面，只不过经历了几千年的时间，再加上地下水和石灰岩溶解的作用，最后遗骸就变成了灰褐色粉末状，所以当时考古人员才没有看到刘胜的尸骨。不过靖王刘胜的牙齿、脊椎骨、腿骨等一些比较坚硬的东西还是保留了下来。从这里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在死亡的面前想要保持尸身不腐，只不过是精神上的追求。因为如此昂贵的玉衣和华美的玉器都没能让这个王爷的尸身永存。此次考古发掘也进行到了收尾阶段，可能大家会有一个疑惑，为什么靖王墓经历了2000多年还依旧保持得如此完整？其实我们参考以往皇陵的选址可以看出，自古以来帝王死后都会选一个风水宝地，然后为自己挖掘一个很深的墓穴，再建造一个雄伟的寝宫。我们再来看靖王墓，他把墓室修在了灵山之上的山洞里面，这和土葬墓相比，靖王墓的隐蔽性就非常好。再加上山洞里面的温度和湿度都比较适合保存物件，而且还可以避免雨水的侵犯。因为靖王墓修在了山洞里面，这也避免了盗墓贼的侵扰，所以靖王墓才可以完整的保存下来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你怎么看待2000多年前的靖王墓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，记得关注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